今天我还看了毛主席寿山烈士陵园，讲了第一个烈士毛岸英第二个毛泽民。毛泽民是他哥哥毛泽东哥哥47岁，比毛泽东大了很多。第三个毛才建，第四个毛才谭，第五个毛祖雄，第六个杨开慧。我认为还有第七个，这是我认为你知道是谁？第七个我认为是蒋钦。因为他跟他38年，这些烈士没有一个跟他38年，同睡一张床，同吃一锅饭。他是他私人的秘书，既然他没有能耐、没有能力，为什么毛主席敢把文革领导小组组长的权利交给蒋钦？蒋钦就是为了拥护毛主席，坚定执行毛主席，所以他对邓小平这些老同志，他是很不服气的，所以他跳得最高，死得最惨。但是他这种死也可以说是大义凛然，不支付他们的压迫。自缢，究竟现在我们知不知道还是自缢还是迫害？无所知道，谁也不知道。如果是他是支持毛主席、拥护毛主席而死，他也是烈士之一。只是现在这个道路没分清楚而已。这是毛主席侄子毛远新。毛远新判107年徒刑，确实不应该。作为他的良心都不存在，他是在毛主席身边长大的，是毛主席跟蒋钦跟他养大的。他已经做了省委书记，应该说毛主席要把这个接班人交给他，没人敢反抗。他就一起镇压掉，一起压掉，这是我们两个人窃窃私语实际上就是这么回事，就是不能说，因为它是一种政治斗争，叫做政变，政变叫政治变革，他要从那个政治摆脱出来，就镇压另一部分人。是通过时间来看，连雷鸣、李娜，他的子孙为什么过得那么贫穷，都是以后那些人任用改革开放，说文化大革命搞错了，说毛泽东3体开，就与这个都有关系。你为什么其他人生活那么好呢？连邓小平的儿子搞那么多钱呢？哪来的钱呢？这是我一孔之见。你像毛主席他自己叫做萧子升吧，还有一个叫什么？他到重庆谈判，他就教了一首诗，还是在延安写的，交给他，他呢就控制不住，就在重庆日报发表，这发表的不得了啊！最后一句不是“受风流人物，还看荆州”。这篇文章一公布，国民党就内讧了。蒋介石记得头昏脑胀，他就组织他的写作班子，去写对付毛主席这首诗，没有一个写得出来。谁秦王后若是文采，只是这个唐宗宋只是弯弓射大雕，就这么多皇帝，个个都是没有本事的，也只知道射箭叫射大雕，射箭。要是看现在看谁能脱离政权的，他都不能说是我。
他说受风流人物还看今朝，意思上是看我。还有的老师不会解释，就是看我是人民大众，人民大众是个虚无的，那是领导人为了执掌政权，把那个大的框架就是人民，人民也包括了敌我矛盾，他没镇压下去就是人民，他镇压的就是敌人，所以我对这个理解很深。所以毛主席太伟大，他过来是很不容易的，经过几十次的颠簸，把他中委主席拆了，把他总书记拆了，把他那个，他60年，他说他第2线做总书记，第1线的人就不买他的账，就想把他踢开，是吧？刘少奇想把他踢开，一直坚持3自由保4大自由，他培养接班人很难培养，没有一个有他的水平。刘少奇说是这个接班人时间最长，从延安的开始，一直到文革。文革期间遇到71年的林彪，又想利用林彪掌握政权，林彪临时又采访，认为谋害毛主席。以后他想提拔工农兵，不想在红军抗日里面去培养人，培养王洪文。王洪文太嫩了，那个老三就没办法管着他了。他通知出来开会，出来的棍子在地上跺一跺，你这天有多高地有多厚，你通知我开会你算老几？他是没有办法，最后呢，他又跟江青搞到一起去了，所以就合适就4人帮分拆掉。他是没有政权是没有用的，有政权还要有扶朝的，要跟他一起去生而死，托起江山的人拥护他，他才能够执掌这个政权。以后培养包格峰应该是毛主席看准了的，搞起研究也自动下来，所以培养接班人是很难培养，一定要自己杀出一条路出来，战胜任何敌人，把别人都要清除掉。他要有这个魄力，又有高度的敏锐的政治组织力、指挥力，才能够掌握这个江山。这不是一个生产队啊，一个生产队有100多人，那个队长厉害的也管得住。一个国家没有他那文武军事政治经济文化什么都要厉害，因为毛主席是政治经济军事文化科技这个诗人没有哪一项人家比过他的，写不过他，说不过他，斗不过他，打几十年，身上一颗子弹都没有，他就是这么厉害，所以全世界人佩服他，就是这个原因。你说现在有的党校很多是他是中间派，随大流的，他是搞那个职位，他也讲这个课，他跟了现行的政府复仇讲乱成一通，是他不敢讲真东西，他不敢。这是毛主席去世了，毛主席没去世，在他在世的时候，他也不敢讲，这叫事后诸葛亮。事后诸葛亮的很多，这样的人就相当多，真正是自己打江山、拓江山、做江山、治理江山，这样的人太少。立场又要坚定，又不能这个初心又不能改，是吧？所以现在都用初心2个字是代名词。他们共产党他的初心就是斗争再斗争，一刻也不能停，1年也不能停。你看到中央的披风浪静，实际上充满着斗争，内部很厉害的。邓小平呢，这个人呢，自始至终
也是跟毛主席红军长征的，人很聪明，点子多，所以5战里面都提出来了。所以你邓小平呢6战呢提出来是维吾尔族的姑娘。为什么说是维吾尔族的姑娘呢？毛主席说话很生动的。维吾尔族的姑娘辫子很多，有这么声音，有长了5、6个辫子，一大串这样子。所以说是维吾尔族的姑娘辫子多，你做什么事人家就容易把你辫子。他说邓小平是维吾尔族的姑娘。姑娘啊，他说你这个人呢就是维吾尔族的姑娘，辫子多。这个厉害，生动的比喻啊！所以毛主席这个人呢，确实厉害，不是一般厉害。他用他就是提拔上来，不用他就不用他。他考虑党和国家的生命，那么多人才里面，可能只能邓小平有这个胆量，有这个魄力把江青抓起来。这是我在想，不抓起来，他自己也出来不了。这是个过渡。他既做了好事，又做了坏事。好事呢，是共产党保住了这个权力地位，毛泽东思想呢受了很大的影响，受了很大的污名化，把不应该承认的责任全部盖到毛泽东头上。不，58年大跃进，59年搞了个毛惨万斤粮，其中就有邓小平站在道铺第一上照相。最后呢，他把这个责任全部贴到毛泽东头上。本来60年毛主席贴2线，毛主席已经确定了刘少奇、邓小平放在第一线工作，政府一摊子的事都归他们管。60年就开了一个7000人大会，总结60年以来、59年、58年以来第2个5年计划的工作。毛主席把不足的地方、缺点、错误全部承担了。这个我做总书记，我有责任。以后呢，这个邓小平的这个调皮，他承认有责任，他自己的责任不说了，都是全部归到毛泽东头上。所以在1980年又召开了一个关于党内若干问题决定，就把毛主席确定为解放前的建国有功，治国有罪。他这样子就有责任哈。3期刊，确定了3期刊。这个3期刊是毛主席给邓小平戴的帽子，说你邓小平呢是7分成绩，3分错误。他反过来带过去。参加革命有功，是吧？他呢，毛主席是想稳定国家，怕这个共产党垮掉了，还是不舍得把邓小平搞下去。69年全党开会，要决议开除以刘少奇为首的资产阶级司令部，开除出党。刘少奇开除了，遵守了，毛主席也遵守了。当开除邓小平的时候，毛主席就说一声：“我提议小平同志留在党内，搞抄抄写写工作。”就他一句话，全党开会没通过，就保留了邓小平党籍。哎呀，他没有感谢毛泽东救了他啊！为了让邓小平出来工作，他跟邓小平讲了很多好话。他说：“我请来了一个真神啊，那个时候有一个词女儿叫老塞归位，叫打扫庙容，小兵归隐。小兵归隐。我们呢可能就上小兵了，打扫庙容，小兵归隐，老塞归位。打扫庙容，请进真神，请进真神，请进真神。老塞归位，小兵提，小兵引，小兵会引，小兵呢也不提了，就到自己单位去。
但是好像有这个民间传说，为了把邓小平扶上马，这小平同志人才难得，有刚有柔，绵里藏针。这样几句话就把邓小平抬出来了，请他做国务院副总理，做国务院正室，当时没谁副总理，请来个正室，就请了邓小平。1973年，周总理生病，毛主席也生病，但周总理呢就跟毛主席提议，现在我们国家叫谁来管这个国务院的事？周总理就提议呢，邓小平来管。邓小平管的，但是毛主席又不放心，又死了，他没有死的时候，他是安排一个副总理，当个中国人民解放军的参谋长，他安排了最大的官就是参谋长跟副总理，就这样的把邓小平的副位置进了国务院，进了以后呢，他就胆子大，真的政府要整顿，一整顿就马上对着毛主席，所以毛大兵搞错了，要落实政策呀，要整顿呐，这个马上对着毛主席了，毛主席要他承认毛大兵的错误，要在他面前表个态。邓小平很倔强，他知道毛主席现在时日不多了，要见马克思了，他不表态，毛主席摇头伤心。我估计为了这个事，江青是知道的，江青知道的会把这个事说给他几个人听，因为他都是政治局常委，中国最高的领导层，这个常委嘛，王张江也有4个，只剩下3个常委，3个常委，一个冯桂峰还在，其他人都不在了。利用冯桂峰这个最高领导地位，把他4个人关起来，这个实际上就是政治变革，政变。先打算李先念提议，打算开会，在会上解决，开前委会进行辩论。叶剑英就不同意，那是搞不成的。认为他们厉害，他们有笔杆子，有先人公制，不行，这样搞不行。除了外点，就是说要把他抓起来，那就痛快了。像邓小平呢、陈云呢，这是都会上来了。本来毛主席跟冯桂峰接班的时候是安排了这五个治疗，冯桂峰、陈水莲是把叶剑英的政委主席免了，叫陈水莲当政委主席，所以叶剑英很有意见，把吴德是北京市委书记，吴德免了，吴德也搞下去了，王能兴搞下去了，还有季登奎是原来在河南当省委书记的，他文革期间的工作搞得相当好，所以把季登奎调到中央来了，做国务院副总理。以后要冯桂峰执政的，就把他放在冯桂峰手上，就是负责国务院这一摊子事。结果冯桂峰辞职了以后，这4个人都免掉辞职了，集体辞职，都想不通过，没办法了，不干，对着干一会闹出人命来了，可能党内有派系了，党内斗争了，就这样，以后，这样的64届89年就把傅耀邦抬出来，那个时候表面的是赵紫阳当总书记，赵紫阳当总书记还有政权呢，傅耀邦是没有政权的，他是一个广场司令的。等到认识了这个问题以后，他就开常委会气死了，拍桌子，脑溢血死了。这样子。以后这个党内没有人管了，邓小平在开会，耀邦立的最大的功是落实政策，为刘少奇啊，为这是党的最高人物啊，有的右派，放了右派啊，平反、周协、
他平反的理由就是实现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这篇文章做大做强了。把毛泽东有关革命的时候，有些是过火的、过左的，也有的是真心实在不左，是应该镇压的，就把右派里面的大部分人都放出来。朱镕基就是右派分子，朱镕基就是放出来的，知道吧？这样子不知道。邓小平那时候朱镕基有经济头脑，就把他调到中央做总理，扶持一个江泽民做总书记。这段历史，我所知道的，我所道听途说的，我认为是符合逻辑的。我就告诉你。好，谢谢，今天就聊到这里。好，谢谢你。好，谢谢哈。